哎，给个微信啊，你这耳机。不行，我就一个微信，我给你了，我自己用啥呀？我是说加个好友，你这耳机看着好看对吧？这个爱心灯色还是自定义的呢，不仅颜值好看，音质高，还能万事组队。哎呀，我知道，续航还高，还能像这样单手快拆快转，对吧？哎，你怎么知道？因为我也是极风用户啊，只不过我看你这天线帽子咋和我的不一样啊？你自己 DIY 的吗？不是呀，这个是他们今年新出的头盔耳机。我还是去年买的，我说咋不一样？快，加个微信把链接甩给我，我也要换个新款去。哎，你不早说，极风有一个回馈一代用户的活动，用户买一代的用户现在免费给送全新的2代产品呢，你快去他们官方平台登记信息呀。我去，这么好，那我赶紧回去看看啊！谢谢了。好，没事。有点哪不对劲。我耳机。